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上电子。今天咱们看一下这块美的变频空调版的交流风机驱动电路。这个交流风机呢，它是单向异步电机，是通过这个 2.5 微法的小电容来启动的，同时通过两个继电器调速。驱动继电器的芯片呢是 ULN2003。ULN2003 呢，它是一个反向器，它的驱动电流最大能够达到500毫安，所以可以用来单独驱动继电器。另外，它内部有二极管，所以说继电器线圈上不用并联二极管。ULN2003 的信号是直接来自于单片机的，也就是说中间不用加电阻，直接驱动它。ULN2003 内部是开漏式输出。我们的继电器线圈一端是直接供了12伏。好，我们量一下，我们看它的继电器线圈一端直接供了12伏，这个也是并联的。它的另一端是接 ULN2003 的输出端。另外，继电器都是常开点，当相应的继电器闭合的时候，给相应的绕组供电。这端也是。这样就达到了一个调速的目的。这个引脚是公共端，这个引脚之间是副绕组。这三个引脚相当于接风机内部的电抗器，从而来调节它的转速。这是公共端，这两个引脚之间是副绕组，这两个引脚之间是运行绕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图，这端这个零线接的是公共端，也就是接主绕组和副绕组的公共端。同时在继电器的常开点这端都对公共端有一个，实际上是一个电阻和一个电容。这个元件是特殊的元件，就是我们这个看着像电容，实际上内部是电阻和电容串联的元件。这个元件的作用是在继电器的常开点闭合或者是断开的时候，能起到消火花的作用。这端的火线通过常开点加到这个绕组的时候，那么运行绕组通过这个电抗器这一端，然后加到这个公共端，这端通过这儿，通过电容启动副绕组，从而使风机运行在慢转。当这个继电器闭合的时候，由于运行绕组最短，然后通过这儿启动副绕组，所以它的速度是最快的。继电器的常开点这端是接在火线上的，继电器的线圈这端是直接接到12伏上，这端是接2003的输出引脚，内部是开漏式输出。当 MCU 输出高电平的时候，后边输出低电平，12伏通过线圈向内部导通，继电器的常开点闭合，给风机供电。这个是同样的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